赶紧给我滚，快滚，不想看到你俩。啊，这是哪里呀？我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好害怕哦。哈哈哈，真丢人，输了比赛还有脸回来。咦，你们快走吧，败军之将。不是这样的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是的，我们真的尽力了，请一定要相信我们。相信你们？不可能。你俩赶紧给我滚，赶紧给我滚，快滚，不想看到你俩。哎，两个小可怜又做噩梦了。自从上次比赛输了以后，你俩是天天做噩梦，太让人心疼了。主人对不起，我们输了比赛。主人，你惩罚我们吧。你们两个小傻瓜，你们输了比赛，但是还有我啊。再说了，咱输了比赛只是暂时的，只要努力一定会成功的。主人，你说的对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正好现在是西瓜牌的野外卡凤凰赛，让我们再努力一次，冲刺一次。这次比的就是评论、点赞、加弹幕，各位加油吧。